朋友，伤感情，有什么啊？是跟伤感和感伤有什么不同？它刚好是两个倒叙重组的关系啊，一个从前面读，那你一个字一个字去读，就知道分析它的词性啊。伤是伤，是受伤，是它是动词；感是名词啊，是这个动词的接受者。我们可以单字想副词，想到感情和感觉。你有兴趣的话，找一下我的这个讲义里头有这个九阳神功和七星大法。这就是单字想副词。从这个伤这个动词，这个单字可以想到。受伤嘛，伤害啊，损伤，明白？自己去想一些，感呢是名词就是感情啊、感觉啊，什么点点点啊，这都单词强。那这样顾名思义，你就知道怎么翻这个意思了。使感情感觉受到伤，或者说你的感触你的感觉受到伤害了，有点受伤的感觉了，就叫伤感嘛。那感伤呢，就是感到悲伤嘛，对不对？这时候感是动词，倒过来，对不对？感是动词，是感到、感觉、感受到，一样，感受到也不就感到。然后伤呢，又变名词了，就是受伤嘛。甚至感受到伤感，然后还有什么？什么伤？心伤，对不对？或者感觉到受伤那伤的话就是有残缺的意思嘛既然被受伤，就是有残缺不完整的意思所以感伤就感觉到有所不完整然后不好的感觉所以伤感和感伤是有差别的感伤的话比较有动词性那伤感的话比较是名词性的虽然它前面那个伤是动词，可是使我们感觉受伤其实还是我们主观的一种感觉嘛所以它比较偏向名词性，就是伤感是一种 feeling 一种状态情状。可是感伤呢，就是一个动词性，好像我们有一种感觉这种 feeling 是 feel 的就不是前面的 feeling 名词性的是好像有点进行式的感觉感伤正在感受到悲伤或心伤你看这个悲伤刚刚还漏掉这个悲伤。大概就这样吧，要举一个例子来讲吗？什么叫感伤啊？伤感，感伤。这件事令人伤感。例句，试试看。这件事令人感伤。然后你看，倒过来，这件事令人……哎呦，怎么又是这样？这件事令人伤感，这件事令人……对，我要按 Enter。
你比较有时候很难去定义一件事，或定义的清楚的话，反而是比较的话，可能就知道差在哪里。哇，怎么会这样啊？这一定是它里头的自动那个排版的功能哦，太聪明了，结果反而自己加了那么多 enter 呢。这件事令人伤感啊，就是令人得到伤感的，所以刚刚说伤感反而比较是名词性啊，令人得到。伤感的结果状态，对不对？那这件事令人感伤呢，就是会使人现在会使人现在感到难过，所以它令人感伤。令人感到就是好像挑起敏感神经啊，对不对？就，所以它比较是动词性的，令人伤感，明白？比较是形容词性的啊。这个呢，对，比较是动词性的，或状态性的。状态性又。会跟形容词分不出来啊，可我所谓的状态性就是比较副词性，因为状态词、副词跟形容词一样都是修饰嘛，只是形容词专门修饰名词，然后副词修饰名词以外，比较这件事令人感伤，令人感伤，对啊。如果是副词性的话，它就修饰这个令人的结果，对，是怎么样？是令人，对不对？就是这种令就不是中性的令，哦，带有色彩，对不对？情感色调。那这种令就是得到一个结果而已，结果得到一个结果。那这个是一个情状，现在啊，进行式。有点像现在进行时，这个有点是那完成式，大概就这样吧，我的回答就到此为止啊。那我等一下把视频传上去就好了，8分钟应该还好，刚看可以录20分钟，好，阿弥陀佛，谢谢大家。